来看，日前云南的普洱山出现了云海，记者通过延时摄影记录下了这一壮美的景观。黎明破晓之前，夜空星光闪烁，云雾升腾，不一会儿，一缕金光点亮了半边天，染红了洁白无瑕的云海。普洱山迎着朝阳，犹如巨浪在翻滚，美丽壮观，宛如仙境。据了解，普洱山属于典型的喀斯特地形地貌，海拔1838.3米，特殊的地理和气候优势造就了美丽壮观的普洱山云海景观。